如果你手上的钱越来越值钱了，你会不会很开心呢？大部分的答案应该是统一的，当然开心了。谁不希望自己手里的钱越来越值钱？谁希望自己手里的钱贬值成废纸呢？但是从国家的角度或者说社会的角度，你手里的钱越来越值钱，社会的危机就越大，整个社会呢会陷入消费力不足的通货紧缩状态。毕竟钱越值钱，你就越想把钱留下来不去消费，而不消费呢，物价就会下跌，这又会导致企业减少生产，从而降薪裁员。于是呢，人民的收入更少，越少就越不想去消费，从而陷入了一个通货紧缩的恶性循环当中。其实很多人不理解啊，明明大家长一直在发钱 ，M2 呢也是持续增长。照理来说，社会上钱越多，但是需求不变，物价应该是上涨的。就如同中国过去20年物价一直保持上涨，呈现了轻微的通货膨胀的事态。但是呢，2023年中国的 CPI 指数一直不涨，一路在零上下徘徊。11月呢更是环比下滑0.5%，12月现在的 CPI 数据还没出来，因为12月的 CPI 数据一旦又掉，从常规意义上连续3个月 CPI 指数下滑，可以定义为通货紧缩。而且这次相比于2023年开年连续5个月环比 CPI 指数下滑，连同比也是下滑的，意味着2023年第四季度的物价已经比2022年第四季度的物价还要低。想想2022年的第四季度是什么情况？2023年第四季度的物价照理在经济复苏下应该同比增长2%以上才合理吧。2023年年中啊，领导说了，虽然我们环比5个月 CPI 指数下滑，但毕竟 CPI 依旧处于正增长的状态，只是增速有所放缓。但年底这些我就不知道领导要说什么了。事实上呢，欧洲呢将 CPI 2%设置为通缩的红线，日本呢则是认为 CPI 增速超过1.5%才算摆脱通缩。日本呢可谓是世界上通货紧缩史上的奇葩，通货紧缩30年也不见国家经济崩溃啊，也是比较神奇的。当然呢，按照严格意义上，物价负增长才算通缩，日本呢也不算通缩，日本常年的 CPI 还是保持在1%到1.5%之间的。对于我们中国大部分人来说，通缩这件事情我们就从来没想过。中国我们一直讲的都是抑制通胀，避免物价的快速上升，尽可能的控制 CPI 同比增速在3%以内，从来没有想过中国要设置通缩红线这回事情。但其实从 PPI 指数、工厂出厂价格来说，中国的生产企业早就进入了通缩的状态，已经呢连续下降1年了。只不过从产品生产到消费者消费，有经销商作为缓存，导致价格的传递呢有所迟缓，但最终呢会持续陷入 CPI 下降的风险当中去。当然从大家长的角度来说，永远不会承认通缩这件事情，从某种角度来说，不承认这是一件好事，至少大部分人并不会过分存钱来抑制消费。比如啊，从房地产这个市场举例，如果大家长说中国的房地产正式进入下行周期，会出现什么现象？每一个普通人会把手上多余的房子出售，甚至有些人会把自己的唯一住房都出售了，二手房的挂牌量激增，房价踩踏，准备买房的呢也不会着急买房，哪怕是丈母娘也要考虑现在买房带来的财富损失。毕竟可能现在手上的钱只够首付买房，但是等几年就变成了全款买房，丈母娘也不敢在房地产下行周期里逼女婿买房。尤其这个房地产下行周期还是大家长说的，只要大家长一日不发话，丈母娘依旧会逼着女婿去买房，刚需的购房者也会在稀里糊涂中就被销售逼单成功。中国的房地产市场至少不会出现日本90年代房地产一夜崩盘的悲剧。但是从我的角度来说，中国的房地产必然进入了下行周期。从全国的房地产市场来看，房价的夭折息展已经从农村开始包围到城市，从县城包围到城区。当然我看到还有一小部分的人说房价呢只是在往上跌，我只能说你挂个牌卖个房试试，实践出真知。中国有通货紧缩吗？从大家长的角度，必须不能有通货紧缩，不然会出现恶意不消费、恶意存钱、恶意不工作这种三恶现象，哈哈，对吧？当然了，央行和发改委都承认过一个问题啊，就是中国现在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
需求不足。一方面呢是外部需求不足啊，出口呢在过去20年里一直是支撑中国经济发展的第一主力，但是呢现在全球经济都不景气啊，欧美的消费者的钱在疫情的时候也不好过，现在欧美国家也是消费降级，都觉得中国的工业品贵了，还是得用点墨西哥、印度尼西亚、越南这些国家生产出来的次一点的工业品。虽然这些国家生产出来的工业品的品质啊的确不咋地，但耐不住别人起定量低价格便宜，毕竟这些国家的人工成本呢相当于30年前的中国，中国的人口红利已经不复存在。当然还有一个主要原因就是中美脱钩了，美国呢一心想摆脱中国制造的影响。还是这样一句话，虽然中国的工业品的性价比还是很高的，但耐不住越南这些国家的超低价呀，就跟国内一样，拼多多才是顶流，京东、天猫这种品质的代表，这2年只会越过越惨。另一方面呢，中国的内需不足，首先呢是中国的内需一直就没有旺盛过，相比于中国能生产全球一半的工业品，中国的内需呢可谓是少之又少。在内需少之又少的前提下，30年的房贷又继续压榨了人民的消费欲望，再叠加3年疫情让大家都没钱挣，大家兜里的钱呢是比脸还干净。2023年呢，真正复苏的仅仅只有餐饮和旅游这两个行业，为啥？因为消费低，相比于买车买房这类的大众消费，中低消费的餐饮旅游更具性价比，你可以理解为恐红效应。每当经济不景气呢，人们的消费就会转向购买廉价商品，而口红呢虽然非生活必需品，却兼具廉价和粉饰的作用，能给消费者带来心理慰藉。所以当前的中国的经济状况就是内需不举，外需脱钩。外需脱钩呢，这个只能找替代国家。一带一路呢是中美经济局势紧张后一直被着重提倡的，不过呢这次外需啊最应该感谢的就是俄乌战争和巴以战争，让中国呢在俄罗斯和中东的市场得到充分的扩展。但最大的危机还是来自于内需问题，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啊，大家长提出扩大需求，通过消费拉动经济增长。但是这个一些经济领域的专家和一些部门制定的政策总是以刺激消费为第一主旨，当然刺激消费肯定能扩大需求，这个当年家电下乡低首付买房的政策的确扩大了内需，让中国呢度过了2008年的金融危机。但是当年能刺激消费成功，是老百姓的口袋里还有钱呀，不仅现在的口袋里装着钱，未来口袋里的钱也没有被透支干净。但现在呢，就不要琢磨如何把老百姓最后一点钱给压榨出来了，而是如何提高老百姓的收入，让他们有更多的挣钱机会。事实上老百姓口袋里的钱的确没有了，2023年呢，认房不认贷加上降低利率啊，依旧没有挽回已经颓势的房地产。另外呢，最后一季度低迷的 CPI 也告诉上面的人，老百姓手里真的没钱了。真正能够提高老百姓收入的，也许是如何完善社会利益分配机制，让顶富在银行存着不动的钱，让它流动起来，流到老百姓的手里，让老百姓敢于花钱，放心花钱。至于怎么花钱，不用刺激指导，人民有人民自己的选择。从根本上要解决中国的钱都去哪了的问题。